每集一个小故事，欢迎收看《夜夜迷离2001》第一季第20集。这一天，正在上班的男子文顿收到了一张机票跟一个信件，打开一读，原来是很久不联系的舅舅在自己的家中意外挂掉了。行吧，收拾一下，文顿就乘飞机来到了舅舅的老豪宅。听着文顿说自己跟舅舅几乎不来往的，因为住的比较远嘛。律师接待着也言简意赅的说了重点，都不重要了，就很简单嘛。我们也查过了，文顿你是你舅舅唯一的亲人，按照遗嘱呢，把你叫过来就是把你舅舅的豪宅、其他固定资产以及基金全部都继承给你。哇，那运气无敌啊，天降横财。本以为故事的走向会是文顿叫来美女在豪宅开疯狂的派对，过上奢靡的生活，谁知道接下来的事情越来越不对劲。进屋一看，这一楼跟二楼这么多的灯，律师科普你舅舅可能生前比较怕黑吧。接过钥匙，文顿也畅想一下，那以后这么大的地方都是我的了。再介绍了豪宅的大概，以及有个小房间是专门以前舅舅放灯具的。哦，对了，文顿，你舅舅生前还有个佣人，也就是这个佣人发现你舅舅死亡的，你要继续雇佣佣人呢是要付钱的。说完这些，律师也就离去了。洗完澡准备入睡，打开抽屉就吓了文顿一跳，因为里面有个死老鼠呀。也可能豪宅有些年数了，文顿也没太在意。次日叫来电工，文顿就把豪宅的灯的线路给他捋了一遍，设置了一个总开关，毕竟灯太多了嘛，一个一个操作也太累了。听到电工说，您不是要把这个豪宅捐赠给镇上吗？还整这些干什么？听到这话，文顿也火大了，我什么时候说过这些呀？送走电工，晚上把律师叫过来，文顿也表明立场，你给我瞎造谣什么呢？是，我知道这个豪宅据说以前是压榨镇上村民们的血汗钱造的，好像我舅舅还跟村民们发生过什么纠纷是吧？村民好像很喜欢道德绑架，想要这个豪宅。律师，我告诉你，作为家族的唯一继承人，我第一次感到我人生有价值，也有责任打理好这个豪宅。你不要再对外说我打算什么捐赠给镇上了，不可能的事儿好吗？送走律师准备睡，走到卧室还没开灯，文顿就对上了，难怪有死老鼠呢，难怪舅舅喜欢弄这么多灯呢。房间里有一个奇怪的黑影，直接把老鼠吞没给弄死了。难道黑影是怕光吗？所以舅舅搞了这么多灯。那所以倒推一下，这么多年下来，或者说这个豪宅造的时候，就像律师说的，是有很多死去村民们的怨气聚集在这个豪宅，要报复舅舅的。之后恰巧佣人来打扫卫生，那付了钱，文顿也把自己的猜测说了出来。佣人，您能告诉我舅舅是怎么死的吗？还有这个豪宅怎么好像有一团黑影，是怎么回事啊？我靠，听到黑影两个字，瞬间吓得佣人卫生也不打扫了，跑出去。佣人对文顿说了一句，这些黑影是怕光的，我只能告诉你这么多了。说完佣人就离去了。才准备上楼睡，听到什么滋滋滋的声音，过来一检查，是有个灯泡有点接触不良呀。到小房间拿个新的，安装的过程中一个灯泡爆裂，映射到桌上的黑影。文顿也偶然间发现佣人说的都是对的，这个神秘的黑影就是怕光的。那发现问题就解决问题嘛，反正以后是要长期住在这里的。到花鸟市场买了大量的鸟，依次把这些鸟笼从一楼摆到二楼，用大型包裹的管道连接鸟叫的声源，在管道的尽头装上巨大的照明灯等候着。文顿的计划也很简单，就是用鸟叫声当作老鼠来吸引黑影，然后黑影聚集起来用照明灯干掉他们。计划前半部分还是蛮成功的，晚上用遥控器关闭房间所有的灯，听到鸟叫声以为是老鼠，黑影就被吸引过来进到了管道，兴奋地说了一句，终于逮到你们了。文顿再按按钮，只见照明灯瞬间照得黑影受不了，之后听声音判断黑影应该是在管道里被消除了。站起来看着舅舅的照片，文顿也表示，舅舅我们赢了，这些村民们终于被赶走了。而这时墙上的黑影忽然聚集起来，呼到了文顿的脸上，文顿紧急处理，拿照明灯照自己驱散黑影，这样的话黑影是暂时赶走了，文顿直接变成了瞎子呀。所以讲了半天，这种有问题的房子尽量不要住是吧？